我们继续讲略论第三十五，好，这一篇黄帝内经第三十五篇略。这个略的定义，有的人定义成疟疾，往来还是打摆子，有的人定义很多都没有关系。中医呢是辨证论治，有证我们按照证来做。好，这个当然整篇介绍了很像疟疾，那代表古代就有这个病了，不是现代有这种病，这种时疫啊，就是好像 SARS 或者是 bird flu 那个禽流感，这种都是时疫。那过去呢，在二次世界大战的时候，在中国非常多的疟，疟到处横行，那我们用针灸的手法是可以把它完全治好的。好，所有的皇帝问，所有的咳疟呢，皆生于风，它发作有时，这个有的人是一天发一次啊，有的人是隔天发一次啊，有的人好几天才发一次的，发作的时候还很好玩，有的人是忽冷忽热，有的人呢先发冷再发热，有的人呢不是先发热再发冷，这个症状那么多，但是都是风，风就是外感，由外面传进来的。岐伯对曰：疟之始发者，先起于毫毛，从皮肤毛孔进来，欠身，就是在太阳经，病在太阳，本来伸打哈欠，伸懒腰，因为是肾在这管，就是伸欠。那太阳跟肾是表里，所以我们表症上会看到。乃作寒栗骨寒号，就是这个会有发寒的现象，腰脊剧痛，背痛，都太阳经上痛。那寒去则内外皆热，痛头痛如破，可愈冷矣。发冷发热，一直在交换的现象。他这里就提到寒的症状呢，病人会发抖，一直在抖，全身那个牙齿在打颤，牙齿就跟个骨颤，骨寒嘛，就是牙齿在打颤，背后腰通通痛。那热的时候发热的时候头痛，可，这是寒热发的时候不同的症状。那皇帝问呢，为什么这样子？第295页，岐伯说：阴阳上下交争，虚实耕作，阴阳相宜。这是阴和阳在争，虚实在抢，在我们等于是身体的正气跟病邪在相争，相争的时候产生的现象。如果说阳病于阴，则阴实而阳虚，阳明虚的呢，则寒栗骨颤，因为阳明经络到牙齿这边嘛，牙齿会打颤，什么叫为什么我们称为阳病于阴？我们阳每一个阴，所有脏里面，我们每一个身上的肌肉都是阴阳阴阳。如果我们用脏腑来分，脏肝心脾肺肾就是阴，胆小肠胃大肠膀胱就是阳。那以肌肉来分的时候，肥肉就是阳，瘦肉就是阴。那以皮骨来说，那骨就是阴，皮就是阳。你随便你怎么分，到处都有阴阳。这阴阳应该是很和谐协路的，也就是说夫妻之间是不吵架，阴阳嘛。那吵架打架的时候就相抗争了，相抗争了，就这意思。如果说阳太多，跟阴并在一起。病在阴脏里面，阴脏本来不应该瘦啊，这造成阴实阳虚。那这个阳明虚呢，阳明经本来是多血多气的，阳明是很热，阳虚的时候，那这是造成这个现象。那巨阳太阳虚的时候，太阳经是阳很多，这个我们讲多血少气的一个经络，如果阳虚的时候，这个血在太阳经里面就停滞不前，这时候产生经络上面就会发现到背痛头痛向强啊。如果三阳俱虚，这时候阴气盛，阴气如果很盛的时候，阴在骨头上都是阴，最深的地方就是阴，你这样子想，这时候病人呢，就会有这种骨寒痛。这个疟症在发病的时候，有时候忽冷忽热，疟症的冷呢，实际上从里面出来的，这段讲由于这个阴寒呢是由内生，所以造成呢寒生于内，所以表里外都会很冷。
如果阳盛，当阳很盛的时候，造成外热；阴盛则内热，内外皆热，喘而可顾虑冷饮。所以就这个就讲就是寒热，热的时候阳盛，阴的时候阴盛。这个阴，但是要记得这个重点，阴这个阴是从里面发出来，所以那阳盛的时候，病人这个津液发散太多，所以想喝东西。所以疟症，我们看疟疾、疟症的时候，我们就会问病人：你发热的时候口渴不渴？口非常的干渴。那你发寒的时候打摆子的时候怎么样？冷到牙齿在咔咔咔打颤，腰背都痛，就是标准的疟。讲了半天就是这个意思。所以你要问，你要知道问他就会讲嘛。所以中医不是去摸脉，不要你去看症，你问他。那我说。我没有啊，我有忽冷忽热啊，可是我嘴巴没有打颤的，牙齿没有打颤的，就是忽下冷下，然后都变成热，这不是少阳症。我们的半表半里的时候哈，我们太阳症出现的时候，不是热啊就是寒，当然有时候有寒有热，互相交结的。那当我们少阳症出现的时候，当病从外邪进来进入少阳的时候，在半表半里的时候，就会有往来寒热的现象。那老师，这个少阳症、太阳症也有热多寒少，寒多热少，我们处方不一样。那在少阳症也有往来寒热，这个寒热怎么分？少阳症是多个呕，因为少阳主开合，疏门疏的地方，所以会影响到胃。所以因为忽冷忽热而恶心，少阳症。那如果说我有往来寒热，但是没有恶心，是太阳症，那这是在病在表，在肌表上。这里的疟不是啊，从里面发出来的，寒要冷到牙齿都打颤。我跟你讲，我们那个得了《伤寒论》，得了麻黄汤症，伤于寒的时候也没有牙齿打颤啊，那只是表寒，牙齿不会打颤。它从里面冷出来，哇，那牙齿都在打颤了，背很痛。那热的时候嘴巴渴得要死，疟，不要弄错了哈，这是疟症。这个得到的下上一暑，热气盛，就是暑天的时候很热，结果你在外面乱跑，热气很盛，这热气在身体里面，在藏在皮肤之内、肠胃之外，所以这个热气本来就是夏天的暑天很热的时候，你得到暑症，这个热藏在肌肉、皮肤、肠胃的外面，没有进入肠胃，但在肠胃和表的中间的地方，这个地方呢，刚刚好就是血气停留的地方，这个呢。热如果一直停在这边不走，平常就造成人很容易出汗，皮肤容易打开，因为里面很热嘛。但是这个热没有到肠胃，到肠胃热的话就变成便秘嘛，肠的津液就没有了，在皮肤和肠胃的中间的地方。那这个时候夏天上于暑天的时候太热了，那秋天的时候又得到津的肃杀的气，汗出遇到风，那你这个又或者是洗冷水，水虚在皮肤之内，和胃气并居，结果造成呢，这个我们正常人呢，阳气白天是走在表面上，晚上是走在阴上面，这个阳气和阴气是交换的，白天阳气在外面，阴在里面，晚上睡觉的时候，阳气跑进去，阴出来，因为阴在外面，所以会比较冷，所以我们晚上要盖被子，这是常态。那如果你夏天，所以疟疾好发在夏天，有没有？你不要现在吃坏肚子，疟疾打摆子，有没有？以前的疟蚊啊，蚊子咬了怎么？肚子好发在夏天。你们这个，如果你台湾比较少见，如果在美国或者在大陆的北方那真是很厉害。这个天一变冷的时候，是一只蚊子都找不到。平常那个夏天蚊子叮得要死，一冷天这个蚊子都不见了。你说这个天气厉不厉害？真的是很厉害。那如果你是我们讲蚊子疟蚊是一种解释，这是西洋的学说嘛。中医我们不讲蚊子，我们认为说夏天太热，你伤于暑，津液伤到了，这个暑气还没有走，停在身体里面，停在身体里面刚好在皮肤肌肉跟肠胃的中间的地方，这是平常我们血气走的地方，这就造成里面已经有热了。那里面有热的时候，结果平常就很容易显现啦。你运动随便动一下就汗流很多啊，奇怪怎么那么燥热？那这种体质没有热没有去掉，我们前面讲过，暑病来的时候暑热，一剂汗解就解掉了嘛。
好，那有没有碰到经方家？那你吃了温病派的药，吃了半天寒凉的还是热，在那个地方。然后，好，秋天啦、啊，一秋天的时候吹到风寒，你还是流汗的，因为你夏天会流汗，秋天还是流汗啦、啊，对不对？一流汗受到风寒，或者是洗冷水，好，得风寒，就是造成，好，得阳而外出，得阴而内，这就往来寒热的现象，就一天发一次，好。那这是一日座，第296页的皇帝说，那见日座呢？那隔天发作一次呢？不是每天发，隔天他也有隔日发作的啊。好，那至于说是不是西洋人说的疟蚊啊，造成疟原虫啊，造成在身体里面叮到都要造成这样子哈？其实中医不是认为，中医是认为是暑伤，好，暑伤。那临床上你们自己去决定，自己去看。那岐伯说这个气，他的气哈，如果是见日的话，不是好每天发，一天发一次寒热，这个就是病气哈，很比较深了，不像前面讲的，一天发一次的话，病气比较浅。当病气呢接近内脏，内薄于阴，好，刚刚我们讲的一天发作一次，病气在肠胃接近肠胃，肠胃的后面就是脏，好，靠近内脏的时候，阳气独发。阴邪在内浊，好，在这个时候，阴和阳真不得出，就会见隔日发，因为它速度比较慢，病比较深，好，所以隔日发的跟一日发的哈不一样，隔一日发的比较浅，隔日发的病比较深，好，那297页呢，好，那皇帝问了，有的时候发这个往来寒热打摆子哈，那有的时候是延期 delay， 比如说今天是。每天早上发，现在这个人本来是早上发，后来变成中午、下午发，有的或者有时候提前发，那是什么状况造成这样子的？好，那岐伯就解释啊，这个如果邪气哈刻在督脉上面，好，在膀胱经上面，顺着督脉一路走下去，那中医的观念的胃气的观念哈，一天一个昼夜，好。通通会于风府，风府哈，狭义的定义就是脑后面的风府穴，狭义的；广义的定义就是你受风的地方称为风府。我们举个例，你坐在车子里面，对吧？这个冷气一开，好，这个哇，我好热，这个手很热，你把手放到那个风口那边吹，受风的地方就是风府，这是广义的风府。好，那今天这地方是风府。我们气是一天是一个周天循环哈，那你不管是哪边开始哪边就是，反正这边堵到的话也是一个周天，这边堵到是不是也是一个周天？好，一天循环一次嘛，所以只是这边受到风的话是以这边做始点来做终点，以这个地方为主，那这个地方受到风的话也是以这个地方为主，这是广义的风府，好，受到风的地方所在，好，那一日一昼一昼夜的循环，好，一天的循环。会于风府，第二天呢，好日下一节，好，这个是讲的是背脊，那病一直没有好啊，一直往内伸，往内伸，往病越来越慢慢伸进去，一天走一个督脉，一天走个督脉，所以说它会延后发，好延后发，这个是因为病邪伤重到督脉上面，才会造成这样子的，好。那详说的话，一天下一节有25天，督脉有25节，所以25天以后下到底谷，26天以后回头了。好，26天回头，从尾椎骨再往上走，好，走到我们第九椎，好，第九椎以后再往上行，出于缺盆，这里好，一椎一椎下来到了第25椎，26天以后回到第九椎。好，第九椎的地方，第九椎的地方再往上行到缺盆这边出来，第九椎刚刚好是，好，我们这个中隔的地方就是肝，肝呢刚好一半一部分在隔上，一部分在隔下，好，那在第九椎的地方再往上冲到缺盆这边出来，好，所以说如果是提早就每天延后发的话，病毒在督脉上面；如果是提前发的话，气会回头的话，提前发就是气往上走。
所以有的人打摆子的时候忽冷忽热，也就是每天会提前，代表病已经从这边走到这边回来了。好，那每天会延后，病还在督脉上面。好，一天延一段，一天延一段。好，这就是讲，有的人呢，他是每天提早发，有的人每天延迟发。好，好，第298页呢，好，这个你说胃气，皇帝说胃气，这就是我刚刚讲的，风府要广义的定义，不能狭义的定义。每至于风府骤立乃发，发者邪气入，入者病作。胃气日下一节，皆气之发也。不当风府其日作，哦，就是造成每天稍晚发作呢，好，哦，病气呢没有发在风府穴，因为发在风府穴的时候，后面会向强，会头硬嘛，没有，那也是造成每天稍晚发。为什么？这就是我刚刚讲的。风府一定要受风之府，你要把它广义的解释，不单单是风府穴，哦，所以你如果没事干，那手对着那边风吹，这个手就是风府，好，受风的地方。好，所以说第这个299页哈，风无藏府，有没有？没有藏的地方。那你如果今天走出去，现在天气很冷，你把脖子围得很好，你把你风池、风府、风门都遮住了，里面打了围巾，然后戴着帽子，然后全身都裹起来，对不对？哈，那你说啊，很好，结果下面摔个短裤，好，就一骑摩托车，两个膝盖受风，那就是风府，知道我意思吧？哈，哦，这在台湾很少看到有这种神经病，在美国有这种神经病啊？啊，哦，他就讲，他们没有那个观念，没有那个观念。所以你以前小的时候，你记不记得？有的时候你小时候，你妈说，哎，不可以电风扇对着吹，有没有？移开，妈妈都是对的。好，哦，要记得妈妈永远是对的，嗯。那299页呢？好，哦，有上面有翻译的，我们就不详解了。好，翻译写的很详细的就不错了。好，哦，那风症和疟症有很多类似的地方。好，哦，那风毒常在，因为有的时候，好，哦，疟病呢，好，哦，叫做时发时止。那风症呢是一直有，比如说你受风了，哎，一直在那边。哦，现在太阳受风了，向强脖子硬，一直在向强脖子硬。好，那疟呢不是啊，发作的时候发作，忽冷忽热，啊，发完了就好了。哦，这两个好有这个差异。好，这个300页，风人受病的时候，受风重的时候都是固定不移的，固定不移的。好，那疟气呢就不一样了。这个好，这个疟疾疟气呢，随着经络好，随着深度浅好，所以发作的时候以它的时间会不一样。好，这是风和疟。所以我刚刚前面讲了，太阳中风有风啊，它也有寒热啊，好，忽冷忽热。好，比如我们太阳中风有风，风热啊，有风，风温啊，好，这个中于风啊，中于伤于寒啊，啊，有温病哦，那有这个寒热。好，那我们处方的时候，这是风症，但这个寒热是24小时忽冷忽热啊，跟疟不一样，疟是发完一天，发完一次就没有了。哦，那如果说得到疟，先寒而后热，哦，像在《伤寒论》里面讲的时候，先寒后热有个处方，先热后寒有个处方。哦，当然你说老师，我这样记会记错，我也会错，你们也会错，到时候我会告诉你一个方法，你永远不会错。为什么？用寒热的药去记它，啊，哪些去寒的药，哪些去驱热的药就不会错了吗？哦，那有些人背书背得很熟，哎，一临症就忘掉了处方是什么，哦，会这样子，到底看哪一个处方。哦，但是疟就不一样了，疟是先寒后热，这是怎么来的？哦，先发冷，先发冷打战啊，好，打摆子一样，然后，哦，再发热。那个岐伯说，夏伤于大暑，暑热天的时候伤于津液，其汗大出，骤里开发。那这个一定做了很严重、很劳动的事情嘛？哈，比如说划船划得很辛苦，对不对？一直在要多赚点钱哈。以前那个没有桥嘛，哈，那个船夫就拉靠这个划船带客人来赚钱，就好像以前淡水那个八里官渡嘛，哈，那要靠这个，那就夏天的时候流汗流很多啊，好，那伤于暑，大汗出，骤里开。好，那晚上呢又遇到夏气七伤，好，夏天的热，好，晚上呢七伤之水寒，那么你在水上面睡觉啊，好，藏于腠理皮肤之中，这个就外面白天流了很多汗，
终于鼠的时候，晚上风寒的时候把它闭住了，结果寒那个里面的鼠气那出不来啊，外面很冷嘛，好闭在里面了。好，那到秋天呢，当时夏天没感觉，到秋天就上一风，风一出来的时候皮肤又瘦了，好这时候开始发病了。好，所以说夏伤于暑，秋病疟，有没有？好，咳疟就是那个疟，讲的就是这样子。所以夏天伤于暑天的时候，好，就要秋天要小心点。寒者是阴气的，风者是阳气。好，记得我一讲风，你就要想着阳。好，寒就是阴，先伤于寒，而后伤于风。所以先寒后热。好，先伤于寒，病以时间来发作，只要以定时间发作的，好，我们都称为疟。那因为先伤于寒，我们就说寒疟。好，寒疟。那如果另外一种呢，是先发热再发寒。好，现在我们在那个西医看到疟啊，用奎宁啊什么好去治。中医啊，我们针灸也可以做好，好，那药也可以治好。那岐伯说呢，这个病呢，先伤于风而后伤于寒，所以就会有先热，因为风是阳，所以先热后寒。好，这个我们叫温疟。好，其淡热不寒者，好，阴气先绝，阳气独发。好，如果只出现，我常常讲只有热症，好，那个时候阴气就好没有了。那手足热而欲呕，这就是好这个单疟。好，这个时候出现的时候就是一种温热的好热症，这是念单。好，单的意思按照辞海来说，就是因为操劳而得到的病，我们叫做单。好，单。好，因劳而病。好，称之为单。好。那这个皇帝问呢，有余者泻之，不足者补之。今天我们现在看到热有余，寒为不足啊，那所以疟之来，疟者哈是寒啊，贪水汤火不能温啊，那热呢，有冰水放下去也不能去它的热，那这就是有余和不足的类似。当此之时呢，好，我们就这个，我们为什么要好这个要等到气衰的时候再去治疗啊？因为我们治疗疟的时候，发病的时候不治哦。要等到他病退的时候，或者是在发病之前的时候，我们去治。其实我们治疟非常简单，后面定义的治疗法则非常的简单啊，非常的简单。好，岐伯说呢，这个大热的时候不要刺。好，脉这里第针灸下的定义，我常常我们针灸了什么时候进刺有没有？当出现病人大热的时候，好，还有呢，脉气不好，时常常跳跳停停，跳跳停停不准，好，不定时的跳。还有呢，大汗以后不刺，好，都不要做针灸，因为这都是好病气在最盛的时候，好不要治。好，我们治病用针灸治病，长时机，这个时机就是在病还没有开始发的时候我们去治，还有发完我们在发病的时候不要治，发完以后我们再开始动手治。好，因为病气正在发的时候气很旺，这个时候你去治它，结果病气没有去掉，正气你伤到了。好，那等它发过了，正气慢慢回头的时候，我们再去治它是最好的时机。好，它的我们的定义是这样子下的。好，所以病气很旺的时候，303页头第一行最上面，病逆的时候不可治。哈，病气就是病气很旺盛的时候不可以治它。那疟的始发呢？好，阳气病于阴。好，当时之时，阳虚而阴盛。阳一虚的阴一定盛的，好，一定盛的。外无气，所以先寒力。所以阳病于阴的时候，哈，这就是出现的，就是好阴阳虚，阳虚的时候，病人会出现寒战的现象，寒力的现象。好，那阴气如果逆极，则复出阳，好，阴极生阳。那这个时候阳和阴并复于外，好，那阴虚而阳实，这个是先热而渴。这个我们这样讲哈，如果把它简化，
我们有发热的时候，水气和阳气合并在一起，热气呢跟阴气合并的时候，水气和阳气合并的时候出现的是寒症，因为表嘛，表，所以热气跟阴气碰在一起的时候，阴虚阳出来的时候，阴虚在里面的时候碰到热气的时候，这是产生的热，好，所以寒热呢出现的现象是这样子，当你阴越盛阳越虚的时候，这个时候病气进来的时候会产生加热的现象，这个是跑到阴就是跑到脏里面去了，好，来，这个是在表，好，简单讲我们可以这样子下定义，好，不然你会一下这个好比较容易弄混，所以只要看到寒，只要看到冷，好，都是这个阳虚，因为阳是热嘛，好，那我们有先虐，这个虐气者，病于阳者阳盛，病于阴者阴盛，哈，阴盛者寒，阳盛者热，好，这个是会得到虐，这里下的定义，就是因为天地四时，春夏秋冬，我们这个节气呢，你没有按照天地之间，当它正常应该按照这个天地的春夏秋冬，按照那个时节的，好。是寒热来走，当节那个天地之间的节气的时候，该夏天的时候或者怎么样，它是按照不按照正常的节气走的时候，突然夏天暴阵雨，好像很冷，好，这个夏天不应该有冷的时候突然冷，这种都是容易造成病的原因，哈，这是他就讲这个风寒之气的不正常，好，生虐，啊，病急则复，治病而发，如火之热，如风雨之不可挡，哈，这种都是好外来的时节，那个。有时候过暑过热哈，好造成这样子。那所以今年哈，盛时必毁，阴其衰势必大伤。就是好像我们在病盛的时候，我们就不能去动手治疗，要病衰的时候再治疗。好，虐病之未发，好，就是还没有发的时候，就是阴和阳没有相合并在一起。阴和阳应该是相辅相成，是成这样子的形状，而不能合在一起的。好，阴和阳是这样子的。所以阳气本来要往上升，有阴在中间把它拉下去，好，是这样子的。阴和阳不能并在一起的，并在一起就阴和阳会相争，好，那阴气呢？那如果没有阳气来正视它的话，阴气也会阳气跑掉了，阴气就上来了，好，所以阴和阳是并行而不相悖，好，这是正常，我们一个基本上的观念要有。所以我们在调阴阳的时候，真气得安，好，邪气乃亡，所以。我们治病绝对不能在病发的时候去治，我们要在病还未发的时候去治它。好，简单的原则就是这样子。那第304页，皇帝说，那如何去治疗它呢？如果我们要去攻击它，治疗的时机是什么？治疗的方法是什么？好，齐国的治疗的刺法、时机的判断，还有我们针刺的手法，就在写在这个地方。哦，任何的虐。那就讲疟疾，好，忽冷忽热打摆之中，好，一定从四肢的末梢开始。我一再讲，四肢的末梢就是阴和阳交汇的地方。我们虽然还没有介绍到伤寒论，那我常常叫大家去吃桂枝汤，为什么？因为桂枝汤是从头到尾所有伤寒论都出自桂枝汤，都是它里面加减。因为桂枝汤现在是所有古方到现在最能够协调阴阳的主方。所以阴阳不合的时候，你用桂枝汤去调它。好，所以这个我们一直在跟大家说啊，去吃桂枝汤，到哪里去吃桂枝汤可以预防感冒，绝对比你打什么感冒flu那个疫苗有效。那感冒疫苗骗人的，哦，真的是害死人。那我们知道疟疾发疟的时候，都是从四肢末梢开始。好，那阳当我们在没有发病的时候，我们知道阳以伤，阴会从之，就是在末梢嘛，哈，四肢末梢。所以我们在没有发病的时候啊，我们本来平常哈这样的，这个病人是早上9点钟开始发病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在还没有发的时候，8点钟，好，去把他手指头、脚趾头这个每一个指头给他绑起来，看好，接触其处，让邪气不得入，就停在那边，因为从这里开始发的，从四肢末梢开始发，好，那好，邪气进不得入，阴气也不得出。这个时候在孙络盛，好，这时候你就仔细看它，在孙络在末梢的地方看到有
好血脉崩张起来的地方，通通取它放血，一个个去放，这是自虐的方法。因为一发一定在阴阳的末梢，好，接着再发到身体里面去。那你把它手脚手指头脚趾头一个个绑住，对不对？你注意看它，它要发的时候，到了要发了之前，你会看到那个血脉会起来，就是病邪的地方。那把血放掉，邪气就会去掉。那至于说我们放掉疟原虫跑出来或怎么样，那我们不管它了，哦，不管它。那这个治疗的方法是这样子。那西医说啊，看到显微镜上有疟原虫，哎，无所谓，好、哦。好，就把手脚指头都绑住啊！好，在发病的时候不能绑了，因为病已经过去了，绑了看不到了。好，这是在病发之前的预防的刺针刺的手法，预防它发病的刺的方法。好，这个305页呢，如果疟病没有发作的时候，平常的时候我们怎么处理它呢？好。这一段讲的呢，哦，其实重点在后面。病开始发作的时候，好、哦，都是阴阳阴气阳气最衰的时候，好、哦，那阴气阳气在最衰弱的时候，这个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往来寒热的现象。好、哦，这段大致讲的就是这个，其实重复到前面讲的哈、哦，前面讲的，那主要的就是还是回复到一个观念。中医呢，不管你的病是在表或者在里，只要病在阳，阳脉都是燥热的；病在阴，阴脉都是在此脉的地方。所以，我们去诊脉的时候，不管你是疟啊，或者像什么，通通在脉诊上可以看到，在阴阳的部分。简单归纳就是：阳病发在阳，阴病发在阴脉，你就可以看到。好，所以病发阳的时候，阳脉会比较急躁，寸脉会快；病发在阴的时候，就看到阴脉好会比较寒，而脉会比较静。好。简单讲就是这样子，从脉诊上我们来看，好，这个中间因为骨，好，我们开始看这个306页。那病疟的时候，好、哦，发疟疾的时候，症状有的时候隔两天发，有的时候隔几天发一次，有的时候会口渴，有的时候又不渴，原因是什么？好，这一篇呢对疟形容的很细。那岐伯说有见日隔天发的呢，邪虚寒畏惧可以六腑有时相似，有时不相得，故于数日而作。好，疟者阴阳更盛也，就是互相在变更，有时候阴盛那就是冷，阳盛就是热。好，在更盛，它互相之变。好，那这个一般来说，如果是数日疟或者见日疟，这代表说这个病呢比较深。好。这个疟发的时候很好玩，不发往来寒热，不发打摆子的时候，疟病都在四肢的末梢，啊，等到开始发的时候，这个疟就往身上走了，哦，往身上走。所以我们在没有发的时候，在四肢末梢就把它解决掉。好，那皇帝说，好，经书说这个夏伤于暑，秋必病疟，啊、哦，有的时候也未必于如此。那为什么呢？岐伯就说这个是因为。四时号春夏秋冬，其必易行者，是因为反四时者。一般来说，我们说这个夏伤于暑啊，秋必病疟，这是按照四季的节气来走，正常的发生的现象。比如说春啊、冬伤于寒，春必温病，这都是按照四时的节气走。那有的时候呢，反四时，好、哦，跟着四时节气不一样，不一定的哈、哦。那为什么呢？比如说秋天是主肃杀的节气，但是呢？秋天的病的时候，好、哦、寒，在秋天的时候反而特别的寒冷，好、哦，那到冬天的时候反而没有秋天那么冷，这就是因为四季的节气，哦不一样。好，那如果说以冬天生病的话，如果冬天不是那么冷，稍微伤一点点寒，不是那种大寒的时候，春天生病的话只是恶风，啊不会有温病的现象出现，夏病呢就比较多汗，好、哦，只是这样子而已，好，因为节气的关系，所以如果说没有按照这个什么啊，夏伤于暑，秋病必疟，哈，冬伤于寒，春病必温病，那这个就是按照节气走，因为四时，哎，不按照节气，因为四时的节令不对，好，就会有这种现象，那会好，所以说要因节气而异。
那307页呢？这个温疟和寒疟，好，那居在哪？大部分它各居在何处呢？好，属于哪个脏呢？好，这个岐伯就回答了：所谓温疟者，好，得在住冬天的时候，重于风寒。这个时候呢，气本身呢，寒气藏于骨髓里面，好，因为冬重于寒的时候很深，一般都是很深，好。冬天是骨病，好，肾脏在管，所以如果一重的话，就会重到骨。好，那到春天的时候，这阳气大发，那因为伤在骨头里面，那阳气发生的时候，只是在肌肉啊、皮肤表面上，那骨头里面阳气，并且还是在骨头里面，并没有发出来。那这个时候的时候，那病里面本身的病就在骨头里面，从秋那个去年的冬天一直带到春天，带到今年的夏天的时候，夏天遇到大暑，好，暑气很旺。燥热的时候，哦，就是要脑部啊、肌肉都消化，腠理都发泄。这个时候你或有用力，好，比如说你去做劳动的工作，这时候邪气和汗一起出来的时候，因为这个病原来好藏在肾脏里面，好很深，在冬天的时候太冷了，好，那这是从这个病气呢从里面往外走的，哈。像这样子的情形的话，就会阴虚而阳盛，阳盛则热，哈。这是温疟嘛，阳盛里面很热，所以温疟的话，大部分是刚开始的时候病的早因呢，是因为冬天的寒冷太冷了而伤到骨头，哈、哦，阳盛则热矣，好、哦，那如果衰的时候，这个病气呢反入，一回来了后，表阳又虚掉了，好、哦，阳虚就生寒了，好、哦，就是温疟，所以这个就会造成呢先发热再发寒。所以看起来先发热再发寒，好像是寒比那个热比较多。实际上，这个是温疟呢，是最早出是伤于寒，因为寒在里面，好，所以造成这种好看起来是好这种现象，先热后寒。那单疟呢？单疟就是我们前面介绍的，好，就是因为劳动太多而造成的。这个单疟的肺素有热。一般做劳力工作的人，因为他出劳力嘛，哈，一直在动，哇，一直在好像耕田呐、啊，好做土木、水木，好做土木工啊，好这个做劳力的，好水泥工啊，这种好就造成肺，本来这个人肺就比较平常人热多，因为他劳力工作汗流的很多，肺就会比较热。肺的喜寒，就是在肺里面呢，是因为像天阳一样，肺里面是要有比较冷一点。那现在呢，因为平常工作的关系，所以肺里面的津液丧失比较多，好，这造成呢，好，当你生病的时候，气盛于身，厥疟上升，中气实而不外泄，亦有所用力，好，那腠理开，这时候风寒受于皮肤，在分肉之间，就是病进来的时候，好，在皮肤分肉之间，不像重于寒的时候在骨头上面，好，那一发病的时候，好，就阳气非常的盛，好。阳气盛而不衰则病矣，其气不局，到不了阴的地方，所以淡热而不寒，哦，就看到都是看到热症，看不到寒症。所以我们有看到寒症的时候，大部分从骨头里面出来，好、哦，才会打板，他那个牙齿都打颤，哦，真的大部分都是热症，啊，热症都是刚开始起因呢，就是平素这个人肺里面就是比较热的，好、哦，好、哦，这个就叫做，好、哦。单疟呢，一般就是我们讲的，只看到发热，只看到热，但是看不到寒的，我们称为单疟。